孩子早上咳、下午咳、晚上咳，是不是让你们很焦虑呢？中医有很多治疗小儿咳嗽的方法，其中一种就是小儿推拿。在这里，我将介绍一些小儿推拿的穴位与手法，家长可以在家自行操作，帮助小儿缓解咳嗽。推四横纹，来回推2到3分钟；揉掌小纹，揉2到3分钟。清大肠，从食指指根往指尖方向清上300次。食指是肝经，无名指是肺经，清上2到3分钟。小天心是在腕横纹与肘横纹中间连线的位置，就是用我们的中指与无名指向上推300下左右。当然，这些推拿手法只是暂时帮助缓解咳嗽的症状，如果症状持续或严重，请寻找专业中医师。关注愿景，关注健康。